新年到，长鸿携手京东摩尔为西安的朋友们带来了一场鸿运巴士之旅。新的一年就是要红红火火，好运连连，开幕活动精彩纷呈，现场人气可太旺啦！巴士从京东摩尔曲江店出发，1月18号、19号为体验日，开启了一场古都长安的 City Tour。列车上也展示了长鸿全无尘自由风 Q7D 空调，车间内装扮的也很喜庆。一路上还有李白化身 NPC 带领大家解锁游玩新体验，观赏着大热的景点，感受着古都的韵味。当然了，巴士上还有各种趣味活动，参与活动就能获得刮刮乐。在春节期间拍到长鸿空调鸿运巴士，发布至任意平台即可获得京东摩尔长鸿空调精美礼品1份。这波精彩好礼真的不容错过呢！后续巴士运行直至2月17日，朋友们赶紧积极参与啊！坐鸿运巴士，新年一路长鸿，赶快开启这段美好的旅程吧！